圣诞大剧追星即将开始。嗨，阿兰婆婆，早安。你们早啊。让开，让开！看到露西王来了，还不跪下？露西王驾到！Thank you.
只是我年纪已经这么大了，我还看得到这一幕吗？
没有天上的星星，还有我这个智慧多多的智多星啊。哼，我到前面去问一问，我一定可以找到王子的。爱分裂，只为自己不要。
会让人迷失了方向，但是只要愿意回头，就一定会有机会的。来，我们一起去找。你当时啊，只想要为自己争光，
哪里还看得见什么星星啊？每个人都有迷失的时候，只是当你看着眼前的奖赏，就看不见星星的光芒。只有拨开骄傲的迷雾，才能重新找到生命的目标。来吧，让我顺着原路回家吧。我们不要走这条路好吗？我不要听绿西王的话，为了奖赏回去通风报信。因为我已经找到了小王子，我也发现自己生命中最重要的目标了。台上一下下。